只有这个事情，我是骗了你。现在我不想谈这个问题。等逸轩出了院，咱们再说吧。要说起来，你现在该明白了。我老说姚建国欠我一条命，那就是咱们儿子的命。如果这回萧逸轩要是死了，那他就是欠我两条命。 我现在得了脑瘤了，活不了几天了。要是哪一天死了，他就是欠我三条命。行了，我头疼，你走吧。 你告诉萧逸轩，我绝不会再做你的儿子。他可以恨我，因为我的心永远都不会原谅你。凯迪，我知道我不配做你的母亲，可你爸爸是无辜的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他把你当成命根子，没有你。 他会活不下去的，不要再提爸爸了，好吗？你提他，我会更难过。没有你，他会过得更好。把所有的恨都放在我身上吧。你爸爸已经倒下了，你不能倒。 有你在身边，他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凯蒂，这个家是你和你爸爸的，该走的人是我。走，你还能走去哪儿？不是要回萧大河身边吗？ 我要跟他一起走。
你终于说实话了，终于说愿意偿了。好啊，你走，我这辈子不想再见到你。 何阿姨，你好些了吗？没事儿。看见你好起来，妈妈就放心了。文心，阿姨拜托你一件事儿。阿姨，您说。你能回去陪陪凯蒂吗？她很需要你。她现在怎么样？她现在情绪很糟糕。 他根本就不能看见我，我知道他恨我。行，何阿姨，我一会儿就去看他。凯蒂他非常爱你，他现在已经经受不起任何打击了，你别离开他，只有你帮他，他才会好起来。何阿姨，你放心吧。 千万不要因为这件事情责怪我爸，这事儿跟他没关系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的。孩子，一切都结束了，从现在开始，妈妈要你重新开始你自己的生活。妈妈，等我好了。 我和丽丽会好好照顾你的。听你这么说，妈妈已经就感觉到很幸福了。孩子，我想让你爸爸陪我回老家看看。回老家？为什么要回去？ 是我自己想回去看看，所有的恩怨都是从那里开始的。只有回到那里，我的心才能平静。
凯迪，你怎么了？他只是彻彻底底的背叛。你说谁呢？还能有谁？贺秀杰，他口口声声说因为爱我爸，所以才收养我，结果呢？他还是背叛了我们。他还是想做萧大河的老婆，离开我们，他就如愿以偿了。 凯迪，你为什么要这么说你妈妈？我没有这样的妈妈，她是骗子，骗子！凯迪，不许这么说你妈妈。我告诉你，你妈妈没有害过任何人。那她要和萧大河走，这怎么解释？这怎么可能？她不但要和萧大河走，而且永远都不会回来了。谁告诉你的？ 萧大河，是何秀杰亲口告诉我的。对不起，您呼叫的用户没有开机。护士小姐你好，我想请问一下七号床的萧逸轩，他现在情况怎么样？啊，好。哎，我是肖大河呀。喂，大河，秀杰，你出来吧。你在哪儿呢？我到你家门口了。哎，我这就出去。
小姐，你来了。那屋子我都收拾好了，床我也织好了。你最喜欢的那个床单是藕色的，我也都铺好了。来，咱们回家。你知道我现在的心情吗？建国不要我了，两个儿子都不是我的，我的亲生儿子也已经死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我已经什么都没有了。一直以来，我都恨你，我认为是你害了我。可我现在明白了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引起的，是我造的孽。我不应该抛弃你和我的儿子，欺骗建国这么多年，所以该死的应该是我。但是你也不能活着，因为你心里充满了仇恨。你死了，活着的人才能安稳。你不是一直想跟我团聚吗？我们一起走吧，一起去见我们的儿子。我们一家三口到另外一个世界去团聚吧。好，是我们两个都该死。咱们到另一个世界去团聚去。哎，相叔，给我，相叔，给我，相叔，快死了就都解脱了。把刀放下，站开我了，你松手，你放手啊！哎呀，这。文心，叔叔对不住你。等你醒过来，咱们回去。我带你回大杂院，我天天给你包饺子吃，茴香馅儿的。我的眼，爸，大河，你怎么了？爸，我的心，爸，你怎么了？大河，你怎么了？老天爷，再多给我几天时间，让我好好的报答文心姑娘。
再惩罚我，让我再看看文心姑娘。文心姑娘啊，叔叔对不住你呀、啊。请问唐文熙在哪个病房？在那边特护病房。谢谢。文心她怎么样？文心她可能永远都醒不过来了。不可能，都怪我，该替我对不起你。文心啊，妈来看你了，你原谅妈一直没来看，妈是没脸来，妈没保护你，你却保护了那么多人。文心，杆子走了，给妈留下了咱们世上少有的好女儿，妈为你感到骄傲啊，文心啊。文心，
是你回来了吗？爸，是我。我一听啪啪的走道，就知道你回来了。爸，来，我给你把鞋穿上。 踢在床底下去了。来，爸。哎呀，儿子，累了你了。哎，我小时候也是归我。 电子弄好了，好了，你坐稳了啊！坐稳了。爸，我记得小时候，每一次你出摊以前，都会把我放在这杂货车里。 走到哪儿带到哪儿，这杂货车对我来说就是一个百宝箱，因为我总能在里面找到我喜欢的小人书，还有糖果。您还记得我最后一次坐您这个车子是什么时候吗？那是你这是要上中学了，两腿已经能耷拉到地下了。 对，那会儿我爱恶作剧，我悄悄的把两个脚拖在地上，看着你费劲儿的蹬着，我觉得特好笑。一双新球鞋磨出了俩洞。可是第二天，我在这百宝箱里又找到了一双漂亮的新球鞋。爸，以后不管我去哪儿，我都带着您。 文心，肖叔叔就要去做手术了。虽然他失明了，不过他说，他心里从来没有这么敞亮和平静过，因为他实现了一家人团聚的愿望。逸轩和丽丽结婚了，我爸现在已经彻底把公司交给逸轩打理了。他说，在今后的日子里。 他每一天都要和妈妈一起过，他们一起携手走过40年，如今他们现在又重新爱上对方了。文心，你快醒来吧。 你已经睡了太久了，我快撑不住了。你快醒来好吗？还记得这枚硬币吗？你说，它代表着幸福。 那我们就让他来决定，你什么时候能醒来。
喂，文心，凯迪，还记得两年前你送我的那盆花吗？每次花开的时候，我们都在他身边。现在又到了他盛开的季节，我不想让他孤独的开放，所以我就托人把他送给你了。凯迪，你在国外还好吧？你们那边现在应该是冬天吧？挺冷的哈。我这里很温暖，阳光灿烂，我也很好。你呢？啊，我挺好的。我这边现在也是阳光灿烂。文心，你瘦了。不好意思，您能不能给我一份工作？礼物你还没收下呢。我真的不能接受。你的头发很美，用这个发卡修饰一下，我相信会更漂亮的。我就是想提醒一下您，在服药期间最好不要喝咖啡。那我就不喝。我每天都会在这儿待上一段时间，这样子我会感觉你好像还在我身边。我又没走多久。你也认为我是个孩子吗？没有啊，你是个男人。你总是能在我最绝望的时候给我力量和勇气。是我开车撞死他的。是你开的车。我真的是我。他叫什么？李刚。不行，你帮帮我，你别走。不行，你不能走。好朋友也不能总在一起，也会有分开的那天。回来吧，凯迪，我们都等着你。回来吧。如果我进监狱了，你会等我吗？你出来的时候一定会看见的。跟我回去吧，我已经失去我的丈夫和孩子了，我不想再失去你。曾经尝到过失去亲人的痛苦，你别让你的亲人再失去你好吗？我们都等着你，回来吧。